可彤，我今年要为大家带来一首《梨花又开放》。我们的 Chloe 非常有代入感的演唱。嗯，哎，我听说好像你很会做视频，哎，对 ，YouTube 是自学的还是有人教你呢？因为我很喜欢看 YouTube， 所以我也会有其他人的idea 来做我的 video。哦，所以你学 YouTube 是为了做你自己的 video 是不是？对。OK， 那你今后的梦想是什么呢？我的梦想是当一名会唱歌又会做 YouTube 的，对，也很有名的一个歌手，很有名的一个歌手，有网红的潜质。来，我们听听评委老师怎么点评。夏老师，我先讲一下，我觉得他的嗓子用得非常好，非常这个气跟音的比例刚刚好，太多气也不好，太多音也不好，就是听让我听觉觉得声音很迷人，非常吸引我，也很适合唱流行歌曲。赵芳老师，他的声音真假声混合得很自然，然后在变声区的时候也很融合，声音这是天生的还是有练的？他应该有吹领过。哦，有吹领过。啊，对，他应该有小时候参加过合唱之类的，是不是？对。
然后他的声音听起来就是运用得很自如，然后气息也很连贯，没有什么大的问题，而且音乐也挺到位的，蛮好。谢谢，好，谢谢，哇，非常懂礼貌。还有哪位老师吗？还留一位，来 ，Martin 老师。向老师把自己的评分牌给吗？其实他唱得很淡定，我很喜欢。可是还是那一句，你出来的时候那个情景要锁定，你情景没有锁定的话，你唱得比较淡。可是这个淡里面心里还是要有火的，那种故乡的思念还是要出来的。可是 overall it's pretty good, you're very very subtle, it's nice。谢谢，谢谢评委老师。那请大家亮分吧，好不好？用分数来说话。赵芳老师，亮分。赵芳老师95.5。邵老师96.5，李老师95，李友94.5 ，Martin 95.5，谢谢我们的评委老师，谢谢我们的选手，谢谢。那我们水立方杯少儿组的决赛。